2012年，这一年可是新世纪里非常出名的一年。一部名为2012的电影展现了玛雅预言里的世界末日，于是末日成为了这一年最热门的话题。有些人那是玩梗，有些人啊是真信呢、默默地等待着12月21号这一天啊。不过事实证明，玛雅人只是手写日历写累了，不想往下写罢了。世界末日完全不影响中国人的娱乐精神。这一年电影界又出现了一位新晋大热导演徐峥，不知道是不是末日前的狂欢效应作祟，他执导的首部电影《泰囧》一经上映，首周就以3.1亿打破中国电影的周票房记录，后这部影片以12.79亿登顶华语电影票房冠军。但少有人知道的是，本片背后的一起法律纠纷。2010年，徐峥和王宝强曾经出演过一部电影《人在囧途》，《人在囧途》的制片方呢是武汉华旗影视，后徐峥脱离原制作公司，同光线传媒使用类似名《人在囧途》创作了《泰囧》，华旗影视随后将光线和徐峥告上法院，最后法院以不正当竞争判罚光线和徐峥500万元赔偿。但这区区500万相比起泰囧的成功简直是九牛一毛。至此，徐峥凭借囧系列在贺岁档拥有了一席之地，这笔生意真是赚麻了。那一年的贺岁档还有票房仅次于泰囧的十二生肖狂揽8.8亿，这也是成龙的第101部电影。平均算起来，成龙从《悟空》以来每年至少产出2部电影，真乃当代劳模。魔幻题材的《画皮二》也颇受好评，票房飙高。冯小刚的《1942》档期也覆盖了贺岁档，但票房却掉出了10名开外。备受关注的大导门还有一位陈凯歌，他的搜索票房则是在20多名开外。此片后续仅存的热点就是高圆圆和赵又廷看对眼，为虎扑的崩溃埋下隐患。这一年的电视市场也非常的有意思，热门综艺频出，凶猛的蚕食着电视剧份额。当年最火爆的综艺当属《中国好声音》，捧红了一大批歌手和歌曲，四位导师也热度飙升。我今年有32场的全国巡演的个人演唱会。加多宝更凭此一役彻底让大众分清了他和王老吉。央视一部优质纪录片《舌尖上的中国》也成功出圈，这部纪录片将海纳百川的中国饮食文化和朴素炙热的人文情怀完美的融合，掀起了中国影视市场少见的纪录片狂热。果然中国人一看到好吃的就走不动道了呢。除此之外，那一年全新出品的热门综艺还有湖南台的《百变大咖秀》，这档爆笑的模仿综艺也是很多人的童年回忆。电视市场，陈思诚转型导演的首部作品《北京爱情故事》颇受欢迎，该剧主题曲汪峰的《北京北京》同步爆火。我在这里欢笑，我在这里哭泣。唐人影视为了捧新人蒋劲夫和古力娜扎推出的《轩辕剑》，配置豪华 ，IP 顶级，还拉来了胡歌、刘诗诗、唐嫣打配合。可惜啊，并没有达到预期中的大爆，口碑更是平平。于正的《宫锁珠帘》倒是由于辣眼滤镜、弱智宫斗被骂出圈。本剧的女主角袁姗姗名气大涨，人气大跌，被网友各种攻击问候。吴奇隆的一部抗战神剧也是笑料百出。那一年还有一部风格非常奇特的小成本网剧杀出重围，搜狐视频制作的《屌丝男士》，虽然其剧情和台词颇具低俗争议，但不可否认的是脑洞大开的转折和笑点密集的情节确实吸引了很多观众。大鹏也凭借此片火速串红。在乐坛方面， Selena 烧伤后宣布复出， SHE 合体推出花又开好了，蔡依林推出了大艺术家，梁静茹推出了爱久见人心，林宥嘉推出了大小说家。没关系，你也不用对我惭愧。吕宇春也有一首传唱度不错的歌曲。但那一年最火的歌还当属新人歌手曲婉婷的《我的歌声里》，但其实这首歌的走红与参加《中国好声音》的李代沫功不可没，这俩原唱翻唱也是绝了，一个老妈违法，一个亲自违法，明星的感情生活抢占了大批量的关注度。不同于以往需要依赖媒体的报道，大批量的明星更喜欢在微博上直播自己的情感事件。董洁和潘粤明离婚，有娱乐账号称是因为董洁出轨在先，董洁团队呢就亲自下场怒斥潘粤明嗜赌和买黑通稿，直到2014
2013年主委拍到董洁、王大治亲吻照，潘粤明的口碑才得以扭转。杨幂、刘恺威在微博官宣恋情，随后杨幂的昔日 CP 冯绍峰和倪妮也官宣恋情，李晨和张馨予官宣恋情。张馨予甜蜜的秀出天然心形时，结果李晨遭到前女友的吐槽：“你这石头是批发的吗？”接着网友又发现，李晨的前绯闻女友刘云也收到过李晨捡到的心形石，从此他喜获外号“宋石男”。还有一段大受关注的恋情，属于撒贝宁和章子怡，这俩人凑一对，属实是让观众摸不着头脑。不过章子怡呢，一向很喜欢跟出乎意料的人谈恋爱。郭晶晶、霍启刚在这一年完婚，同年姚晨、林潇肃分别再婚，又把一年前他俩的离婚事件推上风口浪尖。根据之前的爆料，网友突然意识到俩人都有出轨嫌疑，双方都饱受吐槽，两败俱伤。相恋多年的胡杏儿、黄宗泽在这一年分手，黎明与乐基儿离婚，61岁的地产商人王石也离婚了，他火速恋上了女星田朴珺。田朴珺在微博秀出笨笨的红烧肉，引得潘石屹的老婆现身揶揄。后续呢，更有大批地产商人前来阴阳怪气。除了夫妻情侣那些事儿，那一年还有两场双男主抓马大戏，张艺谋和他的制作人张伟平撕得不可开交。张伟平说自己卖房给张艺谋拍《金陵十三钗》，结果亏得血本无归。张艺谋说自己多年得不到导演酬劳，同时呢，两人又创作理念不合。比较出名的两件事呢，一就是张伟平坚持要用周杰伦，正面跟张艺谋提出要用周杰伦；二是张伟平硬要给贝尔倪妮加亲热戏，贝尔不跟这预谋上马床，我觉得这戏。后续张艺谋出自传，又把自己跟巩俐分手、超生被举报全都算到张伟平头上，张伟平则是大骂其为了卖书不择手段。总而言之啊，合作了16年的二张分道扬镳，撕的那是相当难看。甄子丹和赵文卓也在微博上演了一出大戏，彼时呢，二人正在合作电影《特殊身份》，甄子丹为监制和男主，赵文卓呢为反派大 boss。 媒体呢先是报赵文卓携妻人入组，每日花费高，还有创作理念不合，自行离开剧组，引发赵文卓亲自上节目回怼，称剧组改戏份且自己绝对没有擅自离组，是剧组单方面撕毁合约。随后事件就演变成赵文卓和甄子丹互斥耍大牌，该事件由于有大量明星下场，战队越演越烈，在主战场微博，网友几乎一边倒的支持赵文卓，战队甄子丹的舒淇被拘到退出微博，还有传杨幂因为支持赵文卓因此得罪港圈。我是站在卓哥这边的，我觉得他是一个很好的演员。直到今天啊，这起事件仍然是一起罗生门，大家可以自行前往豆瓣或知乎，有黑甄子丹的，有为甄子丹辟谣的，有辟谣甄子丹辟谣的，更有黑赵文卓的，为赵文卓辟谣的，辟谣赵文卓辟谣的。甄子丹2020还上过吐槽大会，主动提起了这件事。不是贬义的，我们这个艺术创作呢，就是要有自己的坚持，因为这个坚持就闹得不愉快了，在网上被传得沸沸扬扬的。只能说两个男人十年戏吧。那一年还发生了两起很轰动的法治事件，一就是张默吸毒和容留他人吸毒被捕，二则是台湾富少李宗瑞的性侵事件，他拍摄的视频成为了几十名受害人的梦魇，还让多位女明星名誉受损，受尽侮辱，性质极度恶劣，最后他被判刑30年。那么2012我们就说到这儿了，希望在2022的各位不要忘记，我们可曾经是挺过末日的人，未来没有任何事情能打倒我们。网络一线牵，相逢即是缘，给个三连支持一下。